在我很小的时候，发生了一件可怕的事。那天晚上，暴风雨来袭，详细情形已经有点记不太清楚了，但那绝对是我童年的阴影与噩梦。我记得当天晚上外面正在打雷暴雨，此时突然传来粗暴的敲门声，非常的急促猛烈。我和妈妈马上就陷入了恐惧，因为我们家在半山腰上，地处偏僻，通常不会有人经过，更别说还是暴雨来袭的日子了。于是我小心地从猫眼往外看去，但由于天色太暗，又刮风下雨的，只能辨识出是个体型高大的黑色人影。该不会是抢匪吧？我不禁这么想。我们感到相当害怕，因为爸爸到外地出差，家里只剩我和妈妈。万一出了什么事，没人救得了我们。想到可能发生的悲剧，我和妈妈就感到十分不安。这时，我想到我们家的外门是内外都能够推开的那一种，于是，此时我有个大胆的想法。我轻声地打开门锁后，和妈妈两人一起用力地往外撞了出去。那个人被我们撞倒后跌落了山坡。由于实在太暗，风雨声又太大了，他具体怎么样了，我们也无法得知。虽然那之后再也没有听到敲门声，但我们却陷入了未知的恐慌。几个小时后，我和妈妈还发着抖，考虑着是否要报警。但是妈妈最终害怕需要承担杀人的罪行，而选择将这件事情埋藏心底。不久后，我们就搬家了。妈妈则因为压力过大，1年后也自杀了。我则是每天关注着新闻。奇怪的是，经过了那么多年，仍然没有任何失踪人口的失踪时间符合那个被我们杀害的人。我们那一推，就像是将他从这世上抹除了一样，凭空消失。我没有勇气回到那里去寻找尸体，因为我不敢去面对揭发事实的真相。就这样过了好几十年，我每天在午夜梦回之时，仍会梦到当年的事，并且随着时间，记忆越来越模糊，那天的细节渐渐被我淡忘。由于在杀人的罪行下背负着巨大压力而活，说不出口的秘密时刻压抑着我。为了逃避杀人的罪恶感，我从小就拥有强大的集中力，这使我开启了不得了的学习天赋。学生时代一直保持着全校第一，且跳级进了大学，并攻得了3个硕士学位。毕业后，我更全力将所有心思投入至研究。如今，我已经50多岁了，我成为了世界首屈一指的科学家，并且成功发明了时光机。我的第一步就是打算回到40年前的那一天，去阻止那件事情的发生。如果没有发生那件事，妈妈就不会那么早走了。也许那个人并不是什么坏人，只是想要进来躲个风雨。也许事情还有转圜的余地。我一个人乘坐着时光机回到了那一天。我看到了令我怀念的房子。动作要快点，时光机设了自我保护机制啊。如果3小时内没有回来启动，它就会自动回去原本的时空了。看来事情还没有发生。我心急如焚地上前敲门，连续敲了好几下后，似乎一瞬间想明白了，原来是这样啊，一切都是我自己造成的。
原来当年是衰落在这里啊，马上就会被急流冲向大海了吧？怪不得过了好几十年仍然没有人发现。找不到的尸体，自动回去的时光机，没有留下任何证据，一切都是命中注定的。